小喵喵今天出来玩啦，啊，我们吃饱喝足了是不是啊？看见小可爱才多小，这两天吃胖一点了，它的身上除了一层皮就是骨头，然后就是这些毛毛，长毛。胖虎啊，你看看这个小猫猫，看看它，啊，它当妈妈了，哎呀，个亲的呀。我发现胖虎对外来的小猫都可亲，可亲可好。你看，哎呀，这闻的，小猫把它当妈妈了。你看这么胖，好有安全感呀。胖虎都激动的，胖虎啊，啊，哎呀，缠着它了。我不是妈妈，嘿嘿。胖虎，交给你吧，这个小猫交给你吧，你都这么有经验了，当爸爸，干啥呢？这是，还给人舔了舔，终于有母爱了，它就是妈妈，你看它胖的，就是妈妈，哎呦！胖虎有点紧张，这是你妈妈吧？看着小猫在旁边一看，庞然大物，哎呀，追去了！大宝你来啦！大宝哪儿热闹去哪儿？胖虎啊，你咋吓跑了？快去！找你妈妈去，找你妈妈去，快去，去不去啊？哎呀，不去，那不是妈妈，干嘛呀？吃过饭了啊？肚子现在撑的都快，肚子，看他肚子，看看他肚子撑的，每次吃饭肚子要撑快炸才行，以前老是吃不饱，是不是啊？这 真乖。跟胖虎玩吧，胖虎他对你比较友好，一叫胖虎赶紧看一看，还知道操心呢。哎呦，这十个人还不敢过去，哈你还去尿尿去了。慈禧赶紧进去啊！啊，进去了，这是还知道上厕所，还知道猫砂在哪儿，还怪聪明的。